当前春耕春灌进入繁忙期，最近几天在江苏徐州新沂万亩水蜜桃示范区，农户们正忙着对果树进行灌溉，源源水流不断地送到了田间地头。上午十点，水蜜桃种植户来到自家桃园，仔细查看桃树的浇灌情况。为保障春耕灌溉用电需求，当地供电公司员工奔走在田间地头，对春耕灌溉线路、表气设备、漏电保护器等设施进行全面检查。今天呢，就是这个供电公司呢，给我们架了两个线路，电应离到这个地头了，确实很方便，也减少了很多压力。为了助力智慧农业发展，当地还应用了水肥一体控制系统、智能恒温保鲜库等技术，并建设了水蜜桃现代农业产业示范园，推广电气化种植。